流行病学调查发现，病例在发病前14天没有接触过外省市相关病例、无症状感染者和密切接触者，发病前14天内没有国内中高风险地区的旅居史，也没有进口冷链物流的接触史。同时，现场调查还发现，病例在7月22至23日曾有在污染环境中解开防护服等高风险的行为。病例发病的时间也符合新冠肺炎发病潜伏期的特征。基因测序结果显示，该病例感染的新冠病毒属于 Delta 变异株。基因比对与近期国内多地本土病例基因组无关联，但与境外 Delta 变异株同源性较高。经专家组综合研判分析，认为该确诊病例的感染来源可以聚焦在因暴露于由境外输入病毒污染的环境引发的感染。